大家早上好，欢迎回到史 k 哥的频道。看到标题的话，就已经知道今天我要讲的就是 Food Panda 啦。没有错、哦。最近呢，我开始了我的新工作，就是做外送员 Food Panda。那么现在呢，就准备要出门了。做 Food Panda 呢，其实做了已经一个月了，就想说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做 Food Panda 的一些日常，还有一些。 经验就是做副片导的心得了，因为最近那个疫情的关系嘛，在马来西亚也没有别的工作，就每天待在家。刚好发现有副片导，就申请了这个副片导。目前呢，我是以 full time 的时间在做，就是只要我一有空，我就马上从早做到晚这样。可能你们看很奇怪啊、哦，为什么我穿这么？ 厚啊，后冷衣啊，手套其实在我这里呢，早上只有十七、十八度，所以骑车是非常冷的。所以除了防晒以外呢，也是有保暖的一些作用。好了，话不多说，我们出发吧。好，现在呢就是准备要工作了。 这就是它的 app，你要确定呢，你进入了这个范围之后呢，你还可以点击开工。这边呢，今天呢，我选的是九点到两点半的 s h i 就是大概五个小时半。然后现在是 starting soon，我选的是九点，现在已经八点五十六分了，所以呢，我现在就可以点 start work。 好啦，然后呢，这里就是订单会进来的时候。那么现在就等订单进来，趁这个单子还没有进来的时候我先去吃个早餐。通常呢，我一吃早餐呢，单子就会进来了。我坐在那里两个小时，他都没有单子。点了一个干咖喱碗，饭，跟一杯参冰，已经吃饱了。可、就是目前呢，还是。 没有订单进了，大概过了半个小时吧。看来今天的早上会比较轻松。终于有第一笔订单进来啦！现在呢就要去这个餐厅这里接这个订单了。第一个订单有点远了 <noise> 刚刚送完一单，马上又进来第二个订单。老板娘你的 order 酒<边>柜。这是哪一个？这个那边啊诺瓦在下面一点。 刚刚连续送了两单，两单加起来的话是十块钱，单呢是四块九十二分，另外一单呢是五块零八分。那么它比较远的距离的话呢，它会稍微多一点点钱。这两单都算蛮远的，再比较近一些的话，就可能只有四块多左右。现在又到我们继续等 order 的时间了，嗯、然后拿了第三个订单，刚刚店家把那个 mango juice 跟 orange juice。 弄错了，还好检查一下。刚刚呢接了第三个第四单，第三呢送去了一个酒、啊、店。现在呢第五单进来。今天其实照这样来看的话，今天其实还是算满 slow 的，就是订单不会很多。然后现在我就继续去拿我的订单，到结束的时候再来总结一下今天到底赚了多少钱。这个单子进来，原本是下班了，哦 我就 extend 加长那个时间，继续接单，有单子就不要放过，马上接，多做几个小时。哦、嗯？我、哦、是第一次送来这个新的住宅区。哦。 那风景很漂亮哦！这个是我刚刚送上去的地方，在这边最顶上面这里。哎，终于收工啦！结果呢，今天做了八个小时，做到五点才收工，因为那个订单一直进来，我就一直接，一直接，一直 extend，一直 extend。 然后就刚刚到五点的时候才决定说啊，好，今天就这样。今天的订单就接了有十一个，我就不一个个说了，反正它这里十一个呢，总数就大概是五十块。你看五十块上面有一个十六块五毛的，那个是什么呢？那个就是其实它有等级，然后呢，我现在在就是第二的等级，所以那个是另外 extra 给你的奖励量。 所以呢，我每送一单呢，就会多一块五毛，所以十一单呢是十六块五毛这样。然后还有在下面呢，这一百五十是什么呢？一百五十的话，这个其实是每周你做超过二十个小时，它就会给你这个一百五十的奖励这样。这个是我之前就开始累积的，所以我们不要看那个东西。今天的总收入呢就是六十七块十二分。 那么呢，做 Food Panda 已经做了一个月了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就想要分享一下关于 Food Panda 一些好跟不好。好的话呢，当然 Food Panda 其实它的时间上是非常自由的。 有可能你哪一天想工作，你要工作，就好像今天我想要九点上班到五点，就五点下班这样。如果想要这样做到更晚也是可以的。那么以他的收入来看呢，今天属于八个小时嘛，也是上班族的时间，八个小时就收入大概六十块。做到晚上的话，就可能多个五单，或者是甚至有时候会多个十单。周末的话更多。如果你是很拼的人呢，当然你付出越多，你的收入也会越多。也就是说，你只要肯拼，不用。 怕没有钱，这个呢，我是觉得 Foodpanda 不错的一个点，而且呢，这个工作也不会很辛苦。说真的，对于我来说，我可以说是非常轻松的，就只是接单，然后把这个食物往 A 点再到 B 点，就这么简单。那么坏处是什么呢？怎么说的好？Foodpanda 呢，anda, 你始终在这个马路上穿梭嘛，而且你骑的是这个摩托车，所以是有一定的危险性的。我刚开始不久就其实有收到了。 消息说，有一些我的同事第一天上班就出意外了，所以呢，要非常非常小心的骑车。那么还有一点呢，就是虽然说这工作不辛苦，可是呢，你必须要经历日晒，你要做很好的。 这个防护措施，防晒的，好像好像就是包的紧密，穿长袖、穿手套之类的。当然，下雨也要有雨衣之类的。这唯一不好的就是你需要日晒雨，有些人可能不喜欢，他们比较喜欢坐在室内的或者是一些 office 的吹空调的地方。还有呢，就是它不会有年假这个东西，不管是假期什么，如果你在某个公司上班，他会补你这个假期，或者是给你 double pay。f o p 富 n a 就不会。 如果你过年想要放假，那么你就放假，你就没有收入；如果你想要工作呢，也不会增加你的收入，顶多只是订单比较多一点，自己也是要跑多几趟才会有钱。当然，更加不会有年终奖这个东西。以上呢，就是我在 f o o d p a n d 工作一个月以来所看到的东西，或许还有更多我不知道的东西。所以呢，希望我的战友们 <laughs> f o o d p a n d 的战友们，你们上班一定要。 小心骑车，虽然有时候为了收入必须要拼一点，可能把每个订单都尽快的送到顾客的手中，但是有时候呢，不一定要为了钱财而丢掉自己的性命，就是要小心、小心再小心。那么这个就是今天的 vlog 啦，一日富 panda。所以呢，在金马仑的朋友，赶快 order 富 panda，我。 马上送去给。今天的 vlog 就到这边啦、啊，所以谢谢大家的收看。如果你觉得自己影片不错的话，就帮我分享出去吧，顺便点个赞。那么我们下次影片再见，拜拜。嗯